副理乡长江东城率领的乡公所以及环保所的同仁，新兴村村长刘文祥和热心的志工们特别前往了新兴村马家路聚落，进行了扫街的活动。而这次的活动希望能够提升社区环境的素质，营造清洁舒适的生活环境，也动员更多的乡亲来参与，增加大家对于环境保护的意识。台风逼近，就怕大雨来之后因为垃圾关系堵塞了排水系统，所以埔里乡这一次前往新兴村号召村民来打扫。乡长江东城率领公所的环保所同仁、新兴村村长刘文祥以及热心志工们前往新兴村马家路聚落进行扫街活动。这次活动宗旨在提升社区环境素质，营造清洁舒适的生活环境。参与扫街的伙伴挥洒汗水，沿着街道和巷弄进行清扫，大家分工合作，扫除了路旁的垃圾，整理空地，遭随意丢弃的废弃物，将街道变得干净整洁，给新兴村带来了焕然一新的面貌。记者高双双副理乡采访报道。